好，大家看我桌面，前面十九个读完了，我们来看后面的，来看第二十个。From topic T, where T 点 messages is empty. 我换了一个工程，然后呢，为了测试这个 is empty, 我在 topic 里面加了一些内容，加了一个 one too many, 就是我想通过 topic, 也就是通过我这个主题，我想拿出来我这主题下面有多少个回帖，这种要求很正常，而且回帖一般不多，所以我们一下给它拿出来，问题不大。那么这时候怎么拿呢？我设了一个，放了一个 messages 装在一个 list 里面，然后 get message 上面映射的是 one to many。 由于 many to one 那边已经映射好了，所以我写 met by 就可以了，这样写没问题吧。嗯，现在我们想查什么呢？我们想查这个 is empty 说的是哪个集合是不是为空。那么这个是什么意思呀？ t 点 messages is empty 现在能理解了吗？说 t 这个集合是不是为空，相当于是哪个主题里面没有任何的回帖，是吧同学们？我们要查的是主题里面没有任何回帖的这样的一些个主题，把它查出来。那么主题里面没有任何回帖的，根据咱们的数据来说，只有 T0 有回帖是吧，其他的都没有，所以应该是 T1 到 T9。 实验一下，T1 一直到 T9 没问题啊。当然具体它实现的时候用了Not exists, 存在还是不存在？看看我们 message 那张表里面存在不存在和 ID 对应的那些个 message, 把那些不存在的取出来，这样执行效率比较高啊。好了，这是 is empty 和 is not empty。咱们说 is null 是测试某一个属性是不是为空，是吧 ？is empty 呢是测试集合的属性是不是为空，就一对多的这一方在一这边，它对应的那个集合的属性是不是为空。所以你要在程序里头想这样用的话，那么你必须得在我们的对象模型里头加上一对多的那方向上的导航，是吧同学们？嗯，好，看下面这个，这是 like 的使用，这个不用我解释了吧。 from topic where t 点 title like 百分号代表什么呀？零个或者多个，别一个啊，零个或者多个。下划线呢代表一个，是吧？嗯，不解释了啊，你自己来就是了。除了这个之外呢，在 EDBQL 里面呢，它其实还可以使用一些函数，比如说 select lower 什么 upper 什么，还用我解释吗？ trim 是什么意思呀？去掉空格。 concat 呢连接， length 是求它的长度，观察一下结果吧。OK, 自己看结果就是了啊。这种东西没什么技术含量，就是你查询一下就行了啊。有一个问题忘了跟大家讲了，就是 join 那块，在这我提一下啊。就是我测试 join 这里， join 这里呢，我就是默认的就是这个 inner join 是吧？啊，你自己去测试什么呀？ left join 和 right join, 好吧同学们？这个咱们讲 SQL 语句的时候都讲过，跟我们的原来讲的内容没什么区别。回顾一下，就是 left join 说的是什么呀？左外连接，左外连接是什么意思？是右边那角表多余的取出来，还是左边这表多余的取出来？Right 呢 ？OK, 这个你自己来试一下就行了，好吧？这忘了跟大家提一下啊，实际上也不太重要，一试就知道。好，接着我们接着讲啊。这里的 lower upper 我也写了不重要，原因是什么呀？想想，为什么我说它不重要？
很简单，你大不了你把它拿出来之后在 Java 程序里转一下不就 OK 了吗？非得有必要在 select 语句里转吗？是吧，吗？所以这些都不太重要啊。看下面这个 ABS 求绝对值， SQRT 平方根， MOD 求余，不解释了好吧，这东西更不重要，基本用不上是吧。嗯，往这看，这还有一些个那个关键词， current date 取的是当前的日期， current time 取的是当前时间， current timestamp 取的是日期和时间， TID 这个看一下结果，取数据库的日期时间，这些个有的时候会用，原因是什么呢？有同学说我直接取我们程序里的日期和时间不就行了吗？为什么有的时候还需要取数据库的呢？原因是什么？你想想，原因相当简单，因为在一个集群化的环境里头，会有多台服务器围绕一个数据库来进行服务。如果你的日期需要在多台服务器上保持一致的话，你用服务器的时间能保持一致吗？这台服务器跟那台服务器的时间没准有误差，但是我都用唯一的一台数据库的时间，这个时间就不会产生误差了，是吧，同学们？好，看这里，这是关于 date， t 点 create date 小于冒号 date， 设 date， 关于日期的比较，相当简单，不解释了，好吧？嗯，哎，我看这个表情不太对，是不是讲太快了？继续的讲可以吗？嗯，如果你现在没有跟上，关系不大，你回头呢把这个程序读一下就理解，好吧？T title count 星 from topic group by T title 没问题吧 ？Group by， 除了 group by 之外，我们还可以用 having， 但是需要回忆一下我们写这种语句的时候的一些限制。你的 group by 后面出现的东西必须出现在 select 里边，还记得吧？嗯 ，having 呢，只能用组函数来进行一些限制，是吧？你不能说 having t 点 title 等于什么，那不行，那种的应该写在 where 语句里面，知道吗？嗯，都说了，这是子查询 from topic t where t 点 id 小于 select average t 点 id from topic t， 能理解吧？取平均值，然后看那个哪些 id 的值小于着我们这平均值，知道吗？嗯，子查询跟我们原来的那个 SQL 语句没什么区别。那么这个叫 all 函数， all 函数什么意思呢？ from topic t where t 点 id 小于 all select t 点 id from topic t where mod t 点 id 二等于零， t 点 id 二等于零，对二进行求余等于零的，我们是拿出偶数行呢还是奇数行呢？偶数行，也不是偶数行，就是 id 等于零， id 是从一开始的，是吧？这个你甭算了，反正接一行拿一行，是吧，同学们？然后呢，小于 all 的意思是什么呢？小于这里面取出来的 ID 的所有值。这里面取出来 ID 的值，比方说，二四六八，然后小于所有值，所有的里边我都要取，要取的这个 T 呢，它的 ID 必须要小于二四六八的所有值，相当于小于最小值。所以这东西没什么用，你要理解了这个之后，小于最小值，那我写一个 select min 不就 OK 了吗？我这么给大家写出来，只是说告诉你一下有这么一东西，好吧？这没用处不大啊。看这个 not exists 和 exists， 这个跟我们原来学的没区别，是吧？存在还是不存在？我们来先来看条件 ，select m 点 id from message m， where m 点 topic 点 id 等于 t 点 id。那么这是什么意思呢？首先我们要取出来的对象是 topic， 是 t。接下来我要看一眼哪些个 message 里面不存在它的 ID 等于我们要取这 ID 的情况，
这个其实就是在取什么呢？想一下，这个 T 下哪个 T 下面没有回帖？想想看，是不是这意思啊？同学，这个地方呢有点绕，给大家说一下啊。这个怎么跟大家说呢？在这里，好，这有两张表，这第一张表，这第二张表。第一张表是 topic， 那么它是两个字段，一是 ID 啊，后面有一 title 是吧？第二张表是 message。它呢有 ID 还有 name， 最重要的它有一个 topic ID。 现在呢咱们要从这里面取东西是吧同学们，但是它的条件是什么呢？它里边有一条一条的记录，它的条件是什么呢？你看它的条件，它条件是说 not exists， 不存在。不存在什么呢？不存在 message 这张表里面 topic ID 等于 t.id。这意思是说，如果你要取，打比方说我们要取这条，它首先会去这张表里面去检查，看看在这张表里面存在不存在一条记录，它的 topic ID 等于我们这个条记录的 ID， 听清楚了吗？所以说你看看它取的时候就是说，我来看看哪些个 topic 下面没有回帖，是吧同学们？所以跟我们最开始的测试的第一个测试是一样的啊，就是跟这里是一样的，就是 t 点 messages is empty， 只不过它可以直接支持 exists 和 not exists。 这回听明白了吧？好，我们来实验一下看结果。这是31，T1 一直到 T9 没有，因为只有 T0 有，是吧，同学们？当然你也可以这么来写，把 not 去掉，就是 where exists 存在。存在的话，这意思就是，有回帖的，是吧，同学们？ exists 多说两句，其实用 exists 的话，可以用什么来实现？可以用 in 来实现。想想看，为什么可以用 in 来实现呢？把这些 ID topic ID 全拿出来，哪拿出来呢？就是 message 里面的所有的 topic ID 全拿出来放这里，是不是就可以了？我问你，现在把 message 这张表的所有 topic ID， 打比方说它现在呢就一个，就是一，是吧同学们？把它拿出来，这其实后面这条，就后面这括号里就相当于是一了，是不是？然后我们是不是可以这样写 from topic t where t 点 id in 一 in 一的意思就是什么呀？这里面有的，这里面有的是不是就是说有回帖的呀？没错吧？用 not in 呢，就是没有回帖的，所以可以用 in 来实现。那么有同学会说，老师啊，我要用 in 呀，还是用 not 一个，还是用 exists 呢？这个问题呢，多说两句好吧。这个问题呢，在我们面试的过程之中有可能被问到，用 in 或者是用 exists， 到底用哪个？听清楚，用 exists， 如果二选一的话，原因是 exists 的执行效率高。这问题要一定要记住啊，以前有同学被问到过。给大家写在这里，用 in 可以实现 exists 的功能，但是 exists 执行效率高，所以你要真正用到的时候呢，你应该用什么呀？ exists。 OK，好了 update 和 delete，
Create query update topic t set t 点 title 等于 up 点 t 点 title， 没问题吧？嗯。把 topic 取了出来啊，也可以 update 等于 lower t 点 title， OK。Delete 没写，你自己试就行了。应该怎么写呀 ？Delete from topic t where t 点 id 等于什么？不写了，你自己来好吗？嗯，好了，到现在为止，这些内容并不难，不太难吧？下面讲几个不太常用的。这个是 HQL 33，这个是什么呢？叫 name 的 query。什么叫 name 的 query？ 啊，来，我们来看 topic 里面怎么写的，你就知道了。大家看这里，我们在 topic 里面呢，在上面写了这么一东西，叫 name 的 queries， 什么意思？取了名字的查询们，取了名字的查询们，因为你后面用的复数嘛。我完全可以把我的查询语句没有必要非得写在程序里，我可以集中放在一个地方，放在这个地方之后呢，将来我要改这查询语句的时候集中来这里改，我没有必要非去程序里面找，听懂了吧？接下来呢，我就给这个查询起了个名，比方说 from topic t where t 点 id 等于冒号 id， 我给它起了个名叫 select certain topic， 取特定的 topic， 当然了，取你给我一个值，我就给你取出特定的来吗？所以这个查询的名字叫 topic select certain topic。 然后呢，我们在测试的时候可以这样来写 session.getNamedQuery 拿到命名的查询，然后把名字传进来，我就可以找到那个查询了，理解这意思了吧？嗯，所以这是命名查询，剩下用法全一样啊。这个不是特别重要啊，不重要。有的项目组里头呢，他会要求用命名查询，因为他认为集中管理比较好。但是我认为的话，这个无所谓，大不了打开文件改一下，无所谓的事情，是吧，同学们？嗯。另外呢，我问你一句话，而且。这么说，你如果不用它的 name 的 query， 你可以不可以？你可不可以集中的把你的语句放一起？可以吗？当然可以，大不了你建一个 properties 文件，是吧？配置文件，在配置文件里面自己起个名，你取的时候就取这字符串不就完了吗？为什么非得用注解？不一定吧？也许那样更方便的，没准，因为那样是你自己写程序的，想怎么写就怎么写，怎么灵活怎么来。所以这个不重要，用的不多。往下面看，这个叫 native query， 这个需要了解一下，这个叫不太重要，了解就可以。了解的意思就是你记着啊，什么时候用上了什么时候回来查就可以。大家看这里，注意这时候我调用的方法呢就变成了 create SQL query。 create SQL query 其实就是使用了数据库本身的查询语言。有的时候咱们说看这里这种完成不了我们想要的功能了，用哪种啊？ Native SQL。 所以呢我们就用 Create SQL Query， 它的返回值是一个 SQL Query， 而并不是一个 Query 接口对象。这个 SQL Query 怎么用呢？用法也比较多啊，我只是举了一个非常简单的例子。这种东西就是当你用到的时候呢，再去了解它就已经足够了。找谁去了解它呀？孤老师。看这里 select thing from category， 注意这可就不是类名了。为什么呀？这是 native SQL 是吧？ MySQL 直接可以执行的语句， select thing from category limit 是不是 MySQL 可以执行的语句啊？24。最后这个叫 add entity， 这句话的意思是说把它的返回值给我转换成为什么哪个类的对象， category 类的对象。所以最后你也可以通过 category 拿到它，看懂这意思了吧？但它还有一些其他的用法，比如说呢我们可以用占位符，可以取两个对象关联对象出来等等，不
不多做解释，因为这东西呢用的并不多啊。好了，除了我们大家看这里，我们有了一个命名的 query， 有了一个 native query， 那么它两者结合就叫什么呀？被命了名字的本地查询，是吧，同学们？被命了名的本地查询就这么写 ，name 的 native query， 死，然后里边起名字就行了。很不幸的是呢 ，Hibernate 3.3.2 目前还不支持。不过还是那句话，这东西它支持不支持无所谓的事儿，你自己写个配置文件读出来，本身并不麻烦，是吧，同学们？写一配置文件，你还省得加这脑袋上了。写一配置文件，你知道配置文件在哪儿，你把它打开改一下就 OK 了，对吧，对吧？所以没必要那个，非得用这种方法啊，所以它不太重要。好了，关于 QL 语言我们就说完了。QL 里面的细节呢比较多，以后你要用到的时候，想不起来了，就回来翻这三十多个小例子就行了，听懂了吧？所以呢。有同学说，老师，那我课下还用每条都练一练吗？我认为是没必要。因为为什么？我们写程序的时候你一定会练到。有人说，老师我不熟练，废话，不练谁能熟练呢？谁都是从不熟练到熟练的，这个有得有这个过程，是吧？刚开始写项目就稍微写得慢一点，等你写熟了我们就写得稍微快一点，就熟练了。我认为没必要，不过你要有时间你就可以练一练，这个自己拿主意啊。好，回顾一下我们的 EJBQL 啊，先这个东西我希望你理解啊，希望你了解，就是说咱们查询的时候呢，其实有好多种方式。 Native SQL 是万能的， HQL 稍差， EJBQL 稍差，现在是 1.0， 2.0 呢已经出来了，标准已经出来了，但是实现上 Hibernate 据说应该是 3.5 才会支持 2.0。 QBC 和 QBE 我们后天来了呢，对他们做简单介绍。这两种呢内容也比较多，但是呢用的并不是特别多，原因是呢大家伙更熟悉 SQL 语句，是吧，所以用 EJBQL 用的更自然。但我个人认为呢，这两种东西呢很好用，在合适的时候它非常好用，我们后天讲课的时候再来说这问题啊。总结， QL 应该和导航关系相结合，共同为查询提供服务，这点你要记着。比如说 QL 里面的 join， 如果你不设导航关系，他们两个就 join 不到一起，是吧，同学们？所以一定要设好导航关系。设导航关系无非就那么几个， many to one， one to many， many to many。导航关系你设在一方两方都可以。好了，这是今天的内容。后天来了呢，我们首先会简单介绍 QBC 和 QBE， 然后呢我们会把重点放在性能优化上啊。今天的课呢我们就到这儿，好吧。